今天怎么平安？那么我们这个小组呢，我们最近一直在讨论一个主题呢，就是操练金钱。那么对金钱这个主题，那么我们可以说是基督徒，我们需要去讨论。但是金钱，我们是要在方方面面，实际上是金钱是神所看的，是我们的这种内心。今天这牧师有分享一个有关在如何基督徒面对逼迫的这样的一个主题，在逼迫当中也彰显我们的这种敬虔。特别他有一个我非常感动的一句话，就是他有在讲到，就是说，传道的试金石是否是把人带到审判台前？那么我想这是一个的确是。那么我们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审判让我们知道我们是何种的污秽不堪，是让我们知道我们最终要面对罪的问题。特别是在圣诞节前，那么我们在这段时间，大家好像是饱受这种节日这种气氛当中，其实也是在提醒我们，当基督的到来是把我们救赎我们是脱离罪的这种咒诅。好，我们一起开始前，我们也得到主面前，我们一起低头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给我们这样的一次机会去聚集我们。主也感谢你在2000年前道成肉身进入这个世界你的到来是为我们的罪死在十字架上，带给我们这样永远的这种盼望。我们也知道你的到来是对整个在创立世界的时候，你所在这世上所造的这种完美的这种秩序，因着我们的罪，因着我们始祖犯罪，因着人的罪，一切都在劳苦中叹息。整个这种世界的这种秩序被破坏，也因着人的整个罪，这种你完美的这种创造被玷污。主也感谢你的到来，你的到来也恢复起初被造的这种秩序，也重新再建立这种家庭。主，你是说，你到来的时候，必使父亲转向儿女，使儿女的心转向父亲。主，我们今天也呼求你的名，求你在每一个基督徒家庭中，求你建立家庭，让我们在今天分享家庭敬拜这个主题，让我们都知道我们的这种家庭，是你在我们家中坐着为王的。主，让我们去单单的去仰望你，求你赐给我们智慧力量，让我们在家庭中尊崇你的名。感谢主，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好，那么今天我们的这种主题呢是操练敬虔。实际上，在本来我是准备是要在上个礼拜讲的，之所以在上个礼拜讲的，因为上个礼拜是华东牧师在讲到了在家教育这个主题。那么我们两个都曾经有在美南浸信会神学院有在接受神学的这种装备。那么在那段时间，我们也是同学。华东牧师在讲的时候，其实我当时在邀请他这个主题的时候呢，我其实也在想到自己有一个很长时间的这种亏欠。我在神学院的修的第一门课呢，就叫 spiritual formation。那么 spiritual formation 呢，就是说是翻译成中文就叫灵命塑造。它叫 spiritual formation and discipline。那么叫灵命塑造与操练。所以我们会看到，就是说，在这门课里边呢，有我们读很多的这种书，有很多写的这种灵修笔记，同时也很教授也教给我们很多非常好的这种敬虔操练的这样的一些原则。那么其中呢，在最后的考试的时候，这门课是有考试的。这个最后的时候，老师有一个非常可以说送分的题，但是后来我发现这个送分的题不容易。它是什么呢？就是说我愿意从此以后在我的家庭中去实践操练敬虔，实践家庭敬拜，并且我在我的教会当中去教导家庭崇拜，其实我觉得当时看到这个消息之后，我就很高兴啊，5分啊！你知道，如果有了这5分，你可能是 B 加，你就变成 A 了；然后你的是 B 的话，你就变成 B 加了。这个学生都是如此，所以我想都不想就勾上去了。当我勾上去之后呢，其实我发现我很长一段时间就没有家庭的这种敬拜。然后呢，我勾上去之后呢，然后我在教会里面呢会讲很多的这种神学主题，这个主题呢确实很久很久却没有再去讲啊，感谢主。那么这次也是，华东牧师在讲的时候，那么我也在想起来，我其实要把这个5分，我当时所选的这5分，要践行我的这种承诺。所以其实这个家庭敬虔的这种主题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种主题，特别是在整个基督徒家庭当中，我们都应该是如此。我在开始的时候呢，想看到就是一个美南浸信会，有一个在1689年，大家可能知道了，西敏信条，西敏大小要理问答，其实浸信会的这种公认信条和这个，和西敏信条，是非常的这种类似。其实，在
1648年，新美信条之前的时候，浸信会有一个浸信会的信条。后来因为新美信条出来之后，新美信条写得非常的这种完备，浸信会的越来越多的弟兄姊妹就开始采用新美信条。但是呢，毕竟浸信会和长老会有很多还是有一些，特别是在婴儿洗礼上有些不一致的地方，所以浸信会呢就做了一个改变的版本，然后我们就有了1689伦敦浸信会第二公认信条。但是在这个公认信条的这种序言当中呢，有这样一段话，我觉得这是我很长一段时间忽视的，也是我在准备这个讲座的过程当中呢，无意中读到这句话。那么后来有这个李元元姊妹也。对，进行了这种中文的这种翻译。他在讲到的这种"世风日下，吾辈不可耗一丝精力在彼此之罪的无果抱怨上，而应从家开始。"神首先是让我们建立的，是让我们每一个人呼召我们，是建立我们的这种家庭。那么，首从心，从行为，从做更新，迅速发挥我们各样的影响力。若随从神的旨意，就无人可安于信靠在没有能力的敬虔形式上。并在自己所宣称却没有内在经验果效的真理上自欺，不得不说，我们在这个时代衰败的一个肇始和原因是那些负责和管理家庭的人轻忽了在家庭中对上帝的敬拜。对此，我不得不触及并恳切敦促匡正。许多人严重的无知与行为情绪的变化无常，以及其他人对神的亵渎。岂不应归咎于我们父母和管理者吗？后者在他们年幼的时候，也就是在我们孩子年幼的时候，我们做父母的没有培养他们该走的路，却忽略了那些主常加在他们身上的这种严肃命令，要求他们的孩子年幼的时候要教导并指教他们，可以在圣经所启示神的真理的知识上得到经验。他们自己不祷告，也不履行其他家庭应尽的敬虔本分。再加上他们放纵闲谈的坏榜样，怎不使下一代最先对所有敬虔和信仰都不屑一顾呢？这是一个很好的这种提醒。我在读到这一段的时候，其实我也在看到，我们今天美国有很多的原因，我们都在找为什么。这是最早的时候有，一群在基督徒，他们为了这种逼迫，为了这种信仰的缘故，来到这片土地上，并且这片土地曾经深受基督教文化的这种影响。但是我们会看到，这个国家已经蜕变到，就是同性恋婚姻可以是堂而皇之的，是在国家的法律上可以合法化，大麻可以是当这个肆意在街上去贩卖啊。当然，感谢主，我在的这个州还是没有的。但是我们往往在抱怨这一切的这种世事败坏的时候，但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基督徒，我们失去了一个我们对家庭的这种责任，我们没有培养敬虔的下一代。也许可能在100多年前的时候，美国说基督徒的比例有多少有多少，但是今天我们知道，真正在美国基督徒的比例其实已经也是少得可怜。所以，家庭是我们每个人的责任。尽管我们无论在中国，在美国，其实我们。对于一个基督徒，我们的信仰的传承，那么是一个至关重要的。那么更重要的一点的话，当我们在说主导什么，愿神的旨意行在天上，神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的时候，其实首先是从我们家中开始的。那么我们再看圣经有一段，圣经在创世纪当中，有一段这是在创世纪，大概是我没有，大概是31章左右的时候，当雅各收到神的这种呼召，从这个拉班的里去离开的时候，那么他的太太们、太太、孩子们其实都还是愿意跟着这种父亲走，但是这种当这个他们走的时候，拉杰有一点点放心不下，他放心不下什么呢？他总觉得雅各之所以这样这种亨通，是因着他父亲的这种神去保守他，所以他可能就因着这个，所以偷偷把他父亲的这种神像就偷走了。那我们会看到，在那个时代，每一个家庭当中都有他们敬拜的这样的一个神，敬拜的一个神像，敬拜的一个偶像。那么，其实我们会看到，当拉杰在走的时候没有什么偷什么金银财宝，而只是单单的偷一个神像。那么其实，
当拉班追上他们，拉班 challenge 他们说：“为什么要偷我的神像呢？”其实我们自己也要问我们自己，在我们家庭当中，我们所敬拜的神是哪一位神？当然，我们今天我们不会像那个时代，我们去拜什么偶像，但是我们是今天我们会有什么金钱之神、休闲之神、我们的工作之神、我们的舒适之神、我们的这种情欲之神，我们各自我的。今天在美国这个时代，在中国时代，我们的这种自我实现的这种神，其实我们看到各样的这种神，我们跟雅各和拉班的时代没有什么太大的不同。人今天都是如此。如果当我们在我们的家中没有敬拜我们的独一的真神的时候，其实我们就不知不觉就把假神带到我们的这种家中。加尔文说，人心是偶像的工厂，其实我们不断的在给自己塑造偶像。我们需要真正的去敬拜神，让我们在家中成为一个敬拜神的这种家庭，那么我们才真正看到，就是说，让我们家整个全家人的心能够聚在一起。我们首先看，在整个家庭敬拜，在旧约中有很好的这种例子。虽然我们好像是说在新约中没有，但是我们在旧约当中，我们看到这个在整个家庭当中，当挪亚洪水之后的时候，挪亚首先做的一件事情，他们当从方舟上下来之后，我们看到他们做的第一件事是一个家庭的崇拜。当大水退去之后，挪亚是给耶和华筑了一座祭坛，拿各样洁净的牲畜和飞禽献在祭坛上做燔祭。那么燔祭，这种祭祀，这在整个旧约当中是作为一个敬拜的这种中心。那么不难看出，在整个挪亚一家中，他们有这样的一个家庭敬拜的这种传统。他们知道最重要的事情是首先对神的这种敬拜。在创世纪12章的时候，当亚伯拉罕带着一家从乌尔进入迦南之后，那么神向他这种显现，那么这时候我们会看到，耶和华向亚伯兰显现说：“我要把这地赐给你的后裔。”亚伯兰就在那里向他显现的耶和华筑了一座祭坛。这时候我们知道亚伯兰还没有儿女，但是亚伯兰还没有儿女的时候，他首先知道他要他的一个家庭，他跟撒拉的两个人已经是一个家庭。时候他们就开始筑一座祭坛。那么其实对于每一个人，哪怕你今天还没有在结婚的时候，你是否在你自己所生活的地方，你已经开始在你的生活当中，在你的每天的这种生活去敬拜神？这是我们神对我们的这种要求。我们需要去认识神，不断的是到神面前，我们蒙恩惠得连续，让他做我们随时的帮助。我们看到，感谢主，亚伯拉罕这个习惯是一点点还是这种传承下来。到以撒的时候，以撒面对与这个非利士人征战的时候，那么神保守他一口一口的井都可以打出来。那么以撒尽管在以撒很多的时候，我们看到以撒并不是一个非常敬虔的人，但是我们看到以撒也很可能是他的那小时候有这样的这种家庭敬拜的这样的回忆，神也在这时候开启他的这种心。那么，这是圣经在讲到的这种以撒一个很少有的几次，然后是一个信仰的这种回应，然后以撒就筑了一座祭坛，呼求神的这种名。那么当然我们会看到，在雅各的时候也是这样子，雅各在逃难的时候，在伯特利这个地方梦见了神向他显现的这种异象。当他在拉班家的时候，那么当他他会听到了神给他的这种呼召，说：“起来上伯特利去。”伯特利，这个词，这个本身这是雅各起的一个名字。Bethel 这个希伯来文的这种意思呢，base 就是房子的意思，那么 El 就是神，Elohim 的这种缩写。那么神的殿，首先伯特利这名字，然后已经是这种神的殿，但是我们会看到，在这里的时候，神对他说：“住在那里，你要在那里筑一座坛给神，就是从前你逃避你哥哥以扫的时候向你显现的那一位。”所以在伯特利的时候，那么再筑一座坛，
那么也是一个他家庭的敬拜。他家庭的敬拜，我们看到神把和伯特利把神的殿是连在了一起。那么我们看到雅各在这时候是有一个家庭的这种敬拜。那么到了约书亚的时代，那么我们非常熟悉的这样的这种经文啊，很多弟兄姊妹也喜欢把这一句经文贴在他们家中最显眼的这种位置上。但是我们看到约书亚在这里强调的一点就是说，当如果你约我们看上下文，约书亚对其他人说，如果你们认为耶和华不好，你们可以不用侍奉神。但哪怕只剩下我一家人的时候，至于我和我的家，我们要侍奉耶和华。那么也就看到约书亚在他整个的这种家庭中，他们有一个对神的敬拜、对神的这种侍奉的这样的这种承诺。那么弟兄姊妹们，其实我们看到在整个圣经当中会很多的会看到这种家庭，我们是以一个家庭为单位去要求我们去敬拜主。那么家庭的这种崇拜是神在起初造人的时候是一个最基本的这种单位。那么家庭并不是一个是像今天这种社会学所说的，也不是说是人在这种社会形成中自愿所决定或按照某一种社会的这种契约所组成的这种群体。我们看到家庭是神在人起初被创造的时候，神就同样创造出这种家庭来，家庭是这种一男一女，一生一世，他们所在神面前所产生这样盟约一体的这种关系，这是一个他们共同在服侍敬拜神的这样的这种关系，所以我们会看到这种家庭的这种崇拜是这种非常必要。那么我们就有必要为这种家庭崇拜做一个定义。这里是我在针对。主要是我在参考，一个是 Joe Beakey，一个是我的老师这个Don Whitney 还有一些我在网上整合之后我给的一个家庭敬拜的一个定义。那么当然这个定义不一定很准确，但是我尽可能呢，我的定义实际上严格说这不是我的定义了，我是在汇总别人的，然后我把它放在了一起。家庭敬拜就是在一家之主的引导下，以家庭为单位，每天有意识的。持续的进行灵修活动，读经、祷告、讨论所读的内容，与家人一起唱赞美诗，目的是年复一年的训练他们成为基督的精兵。这样，你就能与你的孩子谈论天下所有的话题，并把他们带入其中。当然，大家你看到了，严格意义上来说，这并不是一个好的定义，因为特别是最后，我们的目的是把它我们通过家庭敬拜的目的是要成为这种基督的这种精兵，但是我觉得在今天的时候，我特别在后边加了一句，我不能把它作为定义的。但是你会看到，我们今天父母亲跟子女，我们的关系越来越生疏。如果有了这种家庭敬拜的时候，你会知道我们的这种关系越来越亲密。当然，这不是我们家庭敬拜的目的，我首先在讲的。但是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家庭敬拜一定会产生的一个副产品。那么最重要的这种家庭的这种敬拜，我们是一个以家庭为单位，这是神在整个创造人类时候给我们人类最基本最小的一个单位。我们的单位不是一个个体，而是一个家庭。那么这是神为什么在起初创造的时候，那么是在亚当夏娃他们是看作一体的这种关系。当夏娃犯了罪的时候，亚当在身边，亚当作为一家之主，亚当并没有再去制止，并且亚当参与其中。所以从义人进入这世界是从亚当这一人，而不是从夏娃这一人。我们会看到亚当作为这种一家之主，他的这种责任何等这种重大。另外一个家庭敬拜，这里也非常强调，我会认为这一个是家庭敬拜，我们实际上是每天的家庭敬拜是要是有意识的、持续的这种进行。所以这几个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另外一个就是说，家庭敬拜是要有规律的，年复一日的去训练他们。家庭敬拜是通过什么训练？是通过读经、祷告、唱诗。所以这是我想我给了一个家庭敬拜的这种定义。这也是我们需要通过认识这种家庭敬拜，我们需要去操练的。那么我们看今天的这种社会当中，一个家庭的观念是越来越淡漠。从圣经的世界观当中，我们看到每一个人，我们首要的关系，我们是与神的这种关系，有神的这种关系之后，我们再往外扩大是人与家庭的这种关系。一个独立的这种个体，
它首先是存在一个家庭当中，随后是人与这种社会，是一个我们从神建立这种关系，随后扩展到家庭，扩展到社会这样一个从里从上到内，然后到外这样的一个关系。这是一个人本身在社会当中应有的这种关系。但是你有没有看到，我们在生活的这种时代当中，我们生活在这种弯曲背拗的这种时代，人不断的在想挑战神的这种创造秩序。我们现在看到世俗主义所给我们的是什么样的这种？首先，人与神的这种关系挪去了，随后要求是什么？没有国，哪有家？会把国、把社会当成我们最重要的看待的。当为了这种社会的时候，我们可以抛弃妻子；为了这种社会的时候，我们可以父母、弟兄反目成仇。我们看中国的文革的这种十年，各种这种案例举不胜数。那么在今天，我们还看到有某某什么桥的经验当中，其实也是让我们互相检举揭发。我们首先是看到了我们今天的这种社会给我们的这种关系，好像是我们与人与社会的关系是坐在第一个的这种关系，然后我们才是家庭的关系。但是你会看到，当我们在讲这种家庭的时候，这种家庭是分崩离析的。这种家庭实际上是我们根本不确定是什么样的这种家庭，那么这就是我们今天我们看到这种现代社会对家庭观念的这种摧毁。那么我们需要真正的建立的这种关系是按着圣经的原则建立一个属神的这种家庭。所以我们会看到这样的一张图，这是我在网络上找到的，我们如何去建立一个属神的这种家庭呢？我们看到这个世界非常的这种清楚。我们从小就听到这样的话，做什么说什么，要从娃娃抓起。我们这世界，你会看到，他们非常知道要从孩子那去抓起，他们在不断的这个世界在跟我们争夺我们的孩子，而我们自己，我们却在做什么？所以弟兄姊妹们，我们不要忘记神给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家庭敬拜的这样的这种呼召。首先，我们会看到，在整个家庭当中，我们是一个属神的家庭，我们更应在我们的家庭中彰显神的这种大能。然后我们靠的不是我们自己，我们有什么好，而更是我们知道神给我们的这种家庭是我们需要整个的，就像在十字架上那个盗贼对主说的，然后主啊，求你得国时候，愿你得国时候求你纪念我。主的回应是什么？今天你就要与我同在乐园里。我们的这种家庭敬拜，就是一个我们既然我们知道已经得到这种震动的这种国，我们就更加应该知道，主为我们而死，为我们而死，我们就为他而活。我们在我们的家庭中要彰显他的这种全能。首先，我们知道我们的人生的目的是荣耀神。当我们的荣耀神，我们或吃或喝都为荣耀神而行的时候，我们心中是有神。那么，我们心中有神，我们所做的这种一切是为了把我们整个这种家庭是带到神面前。当我们的家庭，我们今天可能我们在讲的时候，也许你在听的时候，你可能觉得儿女都不顺服，儿女大了，可能很多的时候很难，对，这是一个很难我们做到的事情。但是，首先是说，我们知道最终是我们靠着福音的这种大能，让求神去击碎各样坚固的这种心，使各样的这种疏远的这样灵魂归到主的这种面前。但是，我们首先，当我们还可以再去，孩子还小的时候，其实我们就应该开始。即使我想说的一点，无论我们是在什么样的这种光景当中，我们首先家庭在我们自己的内心，让我们的家庭去真正的去荣耀神。那么保罗在腓立比书3章18到20节有在讲到这样的话，保罗在讲到了是讲到了世界跟我们的这样的这种关系。首先，保罗在讲到这种世人他们的这种光景是什么？世人，保罗在18节时候说：“我常常告诉你们，现在又流泪的说，有许多人行事为人是基督十字架的，仇敌。”保罗在这里在讲到的是保罗流泪，然后用很多悲伤的这种讲到很多。嘴上说自己是基督徒的，嘴上是在敬拜神的，然后
定期去教会去奉献，在教会里去服侍，甚至在教会里教主日学，在教会里讲道的人，出主啊主的人，行异能，奉主的名，说着是奉主的名赶鬼的，实际上主从来不认识的。那么保罗说，为什么如此？因为他们的结局就是灭亡，他们的神是自己的杜甫，他们以自己的羞辱为荣耀，所思想的事情都是地上的事情。所以弟兄姊妹们，这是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提醒。在我们的家庭当中，的确，我们每天有很多柴米油盐，我们有很多家庭中各样的琐事。但是有一点，我们真正知道我们是一个属天的子民吗？我们是一个属神的这种，我们是来自一个我们已经进入一个爱子的国度，是一个我们虽然在地，但是我们是一个如在天的这种生活。那么，就像20节在讲的，保罗是要我们要。我们的行事为人，我们的谈话，我们的心思意念，我们是天上的众公民，是切望救主，就是主耶稣基督从天上的众降临。我们整个每一天的这种生活，你是否会愿意为自己为主的第二次到来去预备呢？如果是的话，我们就应该开始让我们的家里去荣耀神，让我们的家中从家庭敬拜开始。那么，第二点，我在想就是。我们要保护我们的孩子，去远离罪恶。我们所处的这种时代是一个弯曲悖谬的这种时代当中。那么，当我们在北美，我们都会喜欢种一些瓜果蔬菜。当你种瓜果蔬菜的时候，你知道在北美的小动物非常多。当你种的时候，你首先是不是说，你只是找一片好的土地就好了？你是要给它，要建立很好的这种护栏，让这个，建立这种栅栏，防止这种小动物进去偷吃。这样的话，你所种的这种瓜果，你的辛勤劳动最后是有收成的。那么，对于我们的家庭，我们更是如此。我们会，今天我们的孩子们会受到各样的这种邪恶，各样的这种世俗的思想，无论你是今天是在家教育也好，还是说把孩子送到公立学校也好，我觉得这都没有关系。但是最重要的时候，如果你没有在家中给孩子建立一个正确的世界观的话，其实，哪怕你是在家教育，当你的孩子进入这个社会之后，那么他们很快会被这种世界的这种思想会裸了去。首先，我们是要让孩子，我们在家庭，首先的话，我们需要是说，通过家庭敬拜，就像你培育这种幼小的这个秧苗生长一样，就像让它是一棵树栽在溪水旁，去按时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它所做的一切尽都顺利。就像在水中，在神的话语中，让我们的孩子不断的这种汲取神的话语去认识神。当我们父母亲我们这么去做的时候，其实我们也会看到，当然改变人心的是神，但是我们并不能改变孩子的这种心。但有一点，我们需要让孩子们从小的时候要开始认识这种信仰。如果弟兄姊妹们，如果你还没有这么做的时候，我想用保罗的另外一句话去提醒你：人若不看顾自己的人。尤其是不看顾自己一家的人，就是背弃信仰，比不信的人还坏。我是用的新译本，和合本的话，是说比不信的人还不好。我觉得按照原文来说，新译本的翻译更加贴近原文，比不信的人还坏。当然我知道，我们很多的时候，我们自己我们的内心有软弱，我们内心有很多这种挣扎，所以我在今天并不是说我们在互相的彼此的这种定罪，而是说我们要谨慎小心。当我们自己看到缺乏的时候，我们最更看到是十字架已经主在十字架上担当了我们过去的罪、现在的罪和将来的罪。那么更是因着在主里的我们有这样的这种真自由。当我们意识到自己缺失的时候，我们应该去悔改。我们应该是说，我们更是要看顾我们一家的人。那么，首先我们应该从家庭的这种敬拜去开始，所以家庭敬拜会带来一个真正的这种喜乐。一个当你在家庭一起在敬拜，像同一位主，那么一起敬拜的时候，从我们的敬拜的歌声，从我们的读经的声音，从我们祷告的声音，那我们都看到在不知不觉中，
一个家庭开始生活合一，就像诗篇133篇在讲的，说看那弟兄和睦同心是何等的善，何等的美，就好比贵重的油浇在亚伦的头上，流到胡须，又流到他的衣襟，又好比黑门的甘露降在锡安山，因为在那里有耶和华所命定的福，就是永远的生命。神的恩典，神的命定的福，神的赐给我们的这种生命，毫无疑问。我们不可忽略的，我们希望这些都能临到我们的这种家中。当我们家中，我们是一个开始去敬拜的时候，尽管我们会看到今天的这种家中，我们常常会有各样的这种争吵，可以有各样的我们彼此人，我们都是一个在家中，我们都是一个罪人，彼此相对。当我们没有神的话语在我们里边的时候，其实我们无论再怎么样维系一个家庭。我们真的知道，一个家庭的纽带已经被罪所玷污了，一个纽带所缺失了。尽管父母亲都是爱子女的，但如果我们没有把孩子带到神面前的时候，我们家中其实我们没有真正的这种喜乐，我们的家中都不过是劳苦愁烦、转眼成空，人生不如意事十之八九。世人如此，圣经其实也是如此。所以，我们需要认识到这点时候，我们需要开始去。回到这种主面前，那么，我们需要仰望神，那么让我们的这种家中成为这种颂赞神的这种殿。同时，我们也看到，就像我们今天生活的这种世上的时候，试炼、试探，我们是不知不觉的，可能就会来到我们面前。我们家庭当中，我们在一个，当我们有一个。敬虔的家庭，当我们有一段家庭的这种敬拜的这种时候，我们当面对困境的时候，不是我们一个人去面对。那么，当面对困境的时候，一个基督徒的家庭更加是一个整个的这种家庭。当然，这个家庭是与教会去相连，与神去相连的。那么，是基督死而复活的生命在这个家中去做王的。首先，我们会看到，像大卫在诗篇23篇在讲的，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你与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当我们的这种家庭，我们面对这种试探的时候，实际上我们是一个整个这个家，我们会到神的这种面前。我们会看到，越是这种逼迫来临的时候，我们的家会更加稳固，我们这个家更加去紧紧的去抓住神不放。那么，诗篇30篇也在讲到的是说，是当我们真正经历这样的时候，对一个家庭更加去颂赞神、去赞美神的这种生命。那么，哥林多前书12章26节，这虽然是指的这种教会，指着教会说的，但是我们在一个家庭当中，我们其实也是一个互为肢体。当我们一个家庭更加是凸显出这一点，当我们家庭任何一个成员，我们遇到了这种困境的时候，其实也是整个成员的我们所面对的这种困境。任何一件事情也都是临到一个家庭。但是，当我们有的这种家庭敬拜的时候，可以更让我们能够坦然无惧的面对各样的这种试探，面对各样的这种困境，因为我们知道，这种复活的主，他把我们从阴间救下来，使我们存活，使我们不致下根，我们是可以向神可以去颂赞去。歌颂他的这种美名的，所以我们会看到，我们真正开始建立家庭的时候，我们无论是在中国还是美，我们看到我们能做的其实是非常的这种有限。面对一个弯曲悖谬的时代，面对一个邪恶的这种社会当中，我们其实无法去改变这个社会的，但是。神让我们改变的，神从来没有说让我们去改变这个社会。最终，这个社会的这种改变是在神的这种手中。但是，神给我们的责任是让我们在我们的这种家庭当中，神给我们，可能有的人给了我们5000两，那么有的人可以真正是一呼百应，那么是这种大有能力的。但是，我们要每个人都要记得，最起码神是给我们1000两的。当给我们1000两的时候，我们不知道不是埋在地下，我们不是把这1000两，然后我们带着这种恐惧战惊的心，我们在地上什么都不做。主在讲到，哪怕我们去放利息，也都是徒手企业的。当我们去影响
这个社会的时候，我们能做的是非常的有限。但是当我们开始在建立我们的家庭的时候，其实从我们的家庭中也就彰显了我们本身盐的作用，彰显了我们光的作用。我们首先我们要清楚知道，我们是世盐。主说：“你们是地上的盐，你们是世上的光。”弟兄姊妹们，你们是盐吗？你是光吗？你的盐和光是从何而来的呢？如果你自己在家庭当中都没有去开始做这种见证的时候，你真的是盐和光吗？如果你是盐是光的时候，在你的家中就显出这个味道来。你是，当你从主得到这个光的时候，首先照亮你家中的人，然后你在这，你才可以在这种事上，你慢慢会照亮你周围的人，在你的周围人中产生从主而来的这种味道。你可以散发出这种馨香之气，所以我给出这个5条这种，当然我放在这种最后一条的话，我同时也是做一个提醒，尽管我开始的时候先把这个作为第一条分享给大家，但是我想首先一点，我们不是仅仅是靠这种命运，而是说真正是我们看到这种家庭敬拜的这样的这种重要。我们会看到，在创世纪的时候，神跟亚伯拉罕在讲说，亚伯拉罕他是神要把他建造成一个这种他的后裔如天空的这种星辰、海边的沙一样这么多，他要强大兴盛的国，地上的万国都要因他得福。那么神首先是说，神拣选他是要亚伯拉罕。他要遵从神的旨意，他要吩咐的子孙和他的家属是要遵守耶和华的道，秉行公义。所以，在一个家庭的教导和家庭的这种敬拜当中，是从家开始。申命记6章4到9节，以色列啊，你们要听。那么在这里的时候，在以色列人他们会把这句经文用这个就是把这个词 shema，就是要听这个词，他们用了很多的这种标记戴在身上，戴在这个做成这种戒指，甚至镶在家里的门框上，是什么？听是要尽心尽力尽性爱耶和华，我们的神是独一的真神，要尽心尽力尽性尽意爱主我们的这种神，是要在家中去教导。那么，所以这是一个神命令我们的，是说我今日吩咐你的，要记在心上。你要把这些话不断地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还是行在路上，或躺下，或起来的时候，都要谈论。那么，在这段生命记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在生命记6章6到7节讲的这一段，摩西在第11章的时候又翻过来，再次讲到了这段。重要的话要说2遍，要说3遍。圣经也是如此，这件话很重要。所以，这是我。在家庭当中是给我们的生命，新约中也在讲到了。我们再看以弗所书，在对待从我们的夫妻开始这种建立，然后讲到了我们父母对儿女，儿女对父母，然后对我们工作的这种关系，对奴仆和主人的这种关系。那么整个在这种关系当中，首先是在家庭中这种建立的。以弗所书6章4节讲到说，你们做父亲的不要激怒儿女，却要照着主的教训和劝诫养育他们。我们要在家中要教训和劝诫。那么我们的，如果我们没有家庭的敬拜，那么我们的这种教训和劝诫，我们就缺失的。当然后面我再讲家庭敬拜，我们又不要迷信一个家庭的这种敬拜。那么，当然我们的这种家庭敬拜，它是贯穿着我们整个一个家庭当中的。我们是用各样的这种方式，但是我们有看到这些家庭敬拜不是一个可有可无的。我想家庭敬拜是一个命令。那么，前面我们给了家庭敬拜的定义，今天我们也会看到，那么，我们会问：家庭敬拜是每天都要这么做吗？我们去教会，主也是一个礼拜，只是选定了一天守安息日到他的面前。我们需要每天如此吗？首先，我们会看到，我们每天当中，我们都要从神的手中去支取这种恩惠。我们每天都蒙主的这种，要求主的这种保守。诗篇，这这段
这个经文我就不读了。诗篇68篇，我们每天会求神降下这种雨来，然后我们求神让这种贫瘠的这种产业得到这种滋润的时候，我们不是每天都要这么做的吗？那么诗篇127篇也同时告诉我们，我们若不是耶和华建造房屋，那么建造人就徒然劳苦；若不是耶和华看守城池，那么看守城池的人就突然警醒。我们不是每天我们需要去求神保守，赐我们的这种平安，我们的这种真正的平安，我们知道是从主而来嘛。那么，所以这是我们每天需要的，对吗？然后我们每天我们都在犯罪，我们自己在犯罪，我们的儿女也是如此。那么，我们和每天我们的这种心思意念，我们不是一同？我们作为一个最基本的单位，我们应该每天去到主面前去蒙恩惠，蒙连续得恩惠。我们求他做我们随时的帮助吗？当然，我们每天都有许多家庭的这种需要。当我们家庭的这种需要的时候，我们更应该是作为一个家庭的一个单位，我们一起去向上这种呼求。我们应该是，这就是一个，我们是。所以，当我们开始家庭敬拜的时候，尽管我们可能我们每个人有我们的局限，开始的时候你可能很难是每天，但是有一点。我觉得这个我们首先要讲到我们的目标是如此，然后我们开始，我们再看到我们自己的这种困难，再安排我们自己的事情。我们应该是每天开始。第二个是父亲的责任啊。首先，我是觉得这是一个基督徒男人的责任。那么，对于我们在这里的这种弟兄来说，我想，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呼召，也是给我们的一个权柄。神首先先造的是亚当，再造的这种夏娃，是我们一家之主，不是因着我们自己的收入在家里是占多占少，不是我们自己在家里边我们能言会道，或者说我们在家里边我们如何如何，而最重要的是神在造我们的时候就把我们放在这个位置上。我们不要忽略，这是一个神给我们的一个恩典，也是给我们的一个呼召，同时这也是给我们的一个责任。那么，所以在一个家庭当中，没有任何一个成员能像父亲一个敬虔的这种父亲一样，能够是对其他人能够去起到这种重要的这种影响。我们有一个同工，其实我们有两位同工，一个是Dr. Dallas，他每年的时候。他们是有，8个孩子吧，8、9个孩子。然后呢，他们孩子还有，他现在有孙辈的孩子。每年到感恩节、到圣诞节的时候，他们都有个家庭的聚会。他们那个家庭聚会有30多口人，这是他们家的一个传统。甚至他们在家庭敬拜的时候，他们有一年他们感恩节的时候，他们在一起家人的这种，在演一些剧，然后一起的读经，一起的这种敬拜。你会看到，这是成了他们家庭的一个传统。那么，当一个敬虔的父亲的时候，你会看到，你会影响到整个的这种家庭，这个家庭会一代一代这种传承下去。的确，我们会看到一个家庭当中可能会有一些我们的子女会不信主，会偏离主，这些不是我们所能啊，这是一切是在神的这种掌管当中。但是你会看到一个敬虔家庭所出来的孩子，他们真正最起码他们是在一个最基本的这种价值观，那么他们是这种正确的，他们有一个真正的一个家庭的这种观念。而我们今天我们会这种社会的这种冷漠，首先是一个家庭的这种缺失所造成的，所以我们会看到这个希伯来书13章在讲到是说我们要借着。耶稣常常把送散的这种祭品献给神，这就是承认他名的人嘴唇的这种果子。这里讲到了我们的这种敬拜是一个献祭，但是大家这里好像没有跟父亲的关系，但是你没有记得，在旧约中，当去献祭的时候，是一个父亲代表整个家庭去献祭。那么，所以当我们去献祭的时候，首先的责任是落在父亲的这种身上的。那么，这是我们不可逃避的，这是神给我们的呼召。那么，同时我们看，当约伯给我们这样很好的这种敬虔父亲的这种例子，约伯在他儿子
儿女们在聚会完了之后，儿女们他们这个吃吃喝喝，他都会为他儿女们献上这种燔祭。那么，最后一条就是白发是荣耀的冠冕，在公义的道上必能得着。这里注意看，当我们一点点老去的时候，当我们的孩子长大的时候，不是说我们自己，我们当时给家里带了多少钱啊？孩子们尊重我们，给我们这种荣耀的冠冕，不是说我们自己有多大的这种学问，或者是说我们在世上多受众瞩目，而只是一个白发，是在公义的道上，我们带领这种孩子。那么这个时候是神给我们的冠冕。那么首先我们从神而来的这种冠冕，当然我们知道这也是把一家人紧紧的就连在一起的。那么所以在这里。也我鼓励所有的这种弟兄，当你听到这个时候，当你还没有开始家庭敬拜的时候，鼓励你，你可以从，如果今天太晚的话，你可以从明天开始；如果你可以开始，最起码你从今天晚上的时候，你就做下这种祷告，求神赐你智慧，让你开始预备怎么去开始这种家庭的这种敬拜。当然，我们看到很多这种弟兄姊妹也在讲到。是说我的先生就是这样，他就不愿意做头，不愿意去，担当神给他的这种父亲的职责。其实你在说我就是这样，我是开始很多的时候是被太太推着走。我们家的家庭敬拜是我太太开始推动的，这是一个实话，真的。尽管我在神学院都学过这些东西，我太太，我跟太太。分享之后，我说学了这些，太太说，哎，那你就要做。我说，哎，我太忙了，我身边也很多事情。我说，等到这个我稍微不忙了，哎，我太太说不行。太太说，每天就要拿出这个时间来。她说，你如果你家庭都不服侍，你还能服侍什么？哇，这句话真的触动了我。我觉得好像我当时把这个读神学，把服侍神其实是当做一个偶像，所以就在那个以后，我开始在家里。我们做这种家庭敬拜，但是我觉得，我做的并不是，我稍后再跟大家分享一些，我失败的。但是有一点，所以姊妹们就是，首先是如果你的先生在信主的话，鼓励你的先生；如果你的先生他不愿意开始做带头的时候，不妨去为他祷告。但是你可以跟先生讲，然后去做这样的这种预备。首先我们会看到就是说神。把我们放在一起当中，是让我们成为一体的这种关系。首先，我们是同荣，一荣，同荣，一损俱损的这样的这种关系。夫妻两个人不是说是，我们各自一方的。当然，我们每个人都是我们各自单独的这种面对神。最后审判的时候，我们站在神审判台前的时候，是我们各自去面对神。但是我们在我们的神把我们放在这种关系中的时候，首先是让我们在一体的这样的关系。所以在起初神创造亚当的时候，说那人独居不好，要为他造一位相配的帮手，要 helper。弟兄姊妹们，不要认为你们 helper 是一个次要的位置。圣经讲的什么？耶和华是我们的 helper，耶和华是我们的帮助者。姊妹们，很多在敬虔的事情上，姊妹们是走在前面的。所以在这时候，你们开始要去为先生、为整个家庭的这种敬拜去祷告。另外，你甚至你可以在开始的时候走在前面一点，做一些这种预备。那么，因为你本身你在这种家庭中，神给了你这样呼召，你是要让你要是帮协助你的这种丈夫去带领一个敬虔的这种家庭。在提摩太前书的时候，也5章14节也对姊妹的这样呼召，姊妹一个很重要在家庭的一个责任是生儿育女、管理家务。那么，当然这里虽然是对这种年轻的寡妇再婚说的，但是我们也会看到神在姊妹当中是给了姊妹这样的一个在家庭中的这种责任的这种一个呼召。那么管理家务，当然也是把全家人然后一起敬拜神。那么这样的一个。属灵的敬拜上，我想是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家务，对吗？那么，我们看到，提摩太，保罗也在讲到，哪怕可能你在今天面对的这种光景，可能是先生不信主，先生根本不愿意做这种事情，但是我们也看到，在
圣经当中，在教会历史当中，我们看到了非常多的这样的被神所大大使用的人，正是他们有一位敬虔的母亲。那么，我看到在提摩太有他的外祖母罗伊和他母亲有伊基，在奥古斯丁，他的母亲莫妮卡。那么，莫妮卡她是一直在为他儿子流泪祷告。那么，当奥古斯丁信主的时候，他写下忏悔录的时候，他会真正的知道他母亲的每一颗眼泪，他知道神是多么的这种信实，神极大的恩典，是神对他每天流，对于他母亲流下的每一颗眼泪，神都纪念的，在他的这种身上，让神去怜悯兴起奥古斯丁。当然，这是在神创立世界以前，出于神主权的拣选。当然，我们也会看到，正是因为神主权的拣选，神也把这样一颗恳求祷告的心，放在奥古斯丁的母亲莫妮卡的心中，那么她才能有这样进行的祷告。姊妹们，如果你在家中面对很多这种困境的时候，面对一个不信主的丈夫的时候，你可能的确，你可能面对比其他的姊妹会面对更大的困境。但是其实我们看到，你仍然可以去为你的家庭敬拜去祷告，为你不信主的孩子去祷告的。那么我们相信，神会用他的这种方式，会回应你的这种祷告。那么，当然，最后一点，就像底波拉的时候，如果你的先生信主，你的先生真正他自己明白真理，他不再去，但是他萎缩不前的时候，姊妹们不要忘记，这个时候你先生不去做的时候，你不要去僭越他的，但是你要该做的事情你要去做。那么最终是，就像巴拉对底波拉所说的话，那么当底波拉是巴拉没有做到他本应该做的这种职分的时候，底波拉告诉他说，最终他所做的这一切实际上是得不到这种光荣的。那么我们会看到，这也是给我们一个极大的这种提醒。尽管可能我们在夫妻当中，我们在属灵的这种道路上，我们常常会有一方人走得快一点，有一方人走得慢一点。但是无论如何，这是让我们并肩前行的。我们并不是一个在彼此这种抱怨的这种过程当中，但是有一点是让我们在彼此当中，我们是彼此这种坚固。我们是在一个家庭当中，我们是一同奔走天路的。当先生没有再去做应有的事情时候，姊妹，不要忘记你的自己的这种职责。好，我们看一下怎么去预备家庭的这种崇拜。首先，预备家庭的崇拜，在我们开始家庭崇拜之前的时候，不是说我们一时的兴起。刚才可能我跟大家是说，哎，我说你明天就可以开始。但是后来我在想，其实你们需要夫妻两个一定要有一个很好的这种讨论。另外一个如果弟兄你有这种感动的时候，你今天晚上不妨就开始跟妻子一起的，你们去为此去祷告。那么，你们首先我们是需要求主预备我们的心，也求主赐我们智慧，我们如何去进行这样的这种预备，然后我们去确立这种时间。那么，我们知道，我们一旦开始，这是一个我们长期的在家里的这样的一个事工。那么，一旦开始之后，我们就是在神面前、在人面前、在子女面前，我们是有一个承诺在这里的，不是一个我们去三天打鱼两天晒网的，首先我们需要从祷告开始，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要开始在家庭崇拜前，我们要准备所有该有的东西。首先，我们家庭崇拜，我们要为每一个成员准备是一本圣经。那么，可能有孩子比较小的时候，可以准备一个比较图画版的这种圣经。另外一个，我的建议就是，我们是要用圣经，不要用 iPad，不要用手机，不要用电子的这种出版物。尽管今天电子非常的这种方便，但是我们在家庭敬拜的时候，让我们孩子去远离这些电子的这种产品。让我们首先，我们开始，我们是需要在神的这种话语上，让孩子开始在读神的话语的时候，他们开始要养成一个习惯，看上下文的这种习惯，不是每次只盯着这种一句。然后诗歌本你可以用这种诗歌本，也可以去把它打印出来。但是呢，无论如何是要给孩子们或者说给的家人，他们
每个人要拿它一起。另外一个，有时候我们可能担心我们的唱音不准，也可以就是利用今天的这种科技，用这个电视把它放出来，一家人跟着唱。我们前段时间这个感恩节的时候，女儿大学回来的时候，这个。我们一家人在感恩节的时候，女儿弹琴，我跟太太一起唱，女儿唱唱就纠正我们的发音，但是我有时候唱的音不准，女儿每次说这个，但是你知道，一家人在这种敬拜的时候，那是我们最快乐的一个时间，所以我们需要一家人，我们开始要有这样的，你要开始做这样预备。另外一个就是，当你孩子还小的时候，可以准备一些孩子的玩具啊，可能孩子有时候要想吃东西啊，有点水呀、啊，因为我们这是一个家庭的敬拜，不是跟教会的在这个教会的这种敬拜不一样，所以家庭的敬拜就尽可能是往四柔一点，那么可以预备这样的一些东西。那么最重要一点就是说，整个一旦这种敬拜一开始的时候，不要让大家跑来跑去了，哎，我要渴了，我要喝水了，因为小孩子你要渴了之后，你没办法阻止他，你要做足够的这种预备，所有可能需要的东西就放在旁边，让大家一旦小孩子他可能会突发一些状况的时候，你可以马上去可以去应对，这是我想要做到的。这样的话，就是让你整个的这种敬拜，然后比较流畅。另外呢，就是预备地点。那么每个家庭不一样，在马丁路德在做家庭敬拜的时候，路德就有一个叫 table talk。table talk 呢，就是说他们家吃完饭之后，一家人，他们仍然停留在餐桌上，谈论家里一天很多的这种事情，然后呢，路德当时也邀请很多他的学生们去参加，很多时候在问很多路德神学的这种问题，所以这种 table talk 呢，也就成为这样的一个传统。当然，我们华人我觉得不一定是在餐桌上，如果你像西方人他们这种，你知道哈，他们收这个餐桌啊是非常快的，每个人就一个盘子，吃完之后啪啪一收，很快了。我们很多盘。这个很汤汤水水的，其实收起来是很麻烦的，然后要擦桌子呀，然后很多有些很多家庭主妇，哎呀，我就看到这个盘子在这种水池里，我就不舒服，一定要把它洗完了。其实如果是这样的这种情况下，我觉得每个家庭不一样。如果你们是有一个很勤快的主妇的时候，你应该是为这个去感恩。但是在有这样的时候呢，你们可能就是先吃完饭，我们马上可以，到客厅。或者是说家里一个比较安静的这种地方，一家人这个地方自己去选，但是呢，这个地方就是说你在确保你在整个敬拜当中是能够去大家安静不受打扰的，什么时间呢？那么时间的问题，当然我特别想起写了一个理想的状况下家庭的敬拜呢，应该聚会应该是一天分两次，早上和晚上。但是这是一个理想，我是用的这种清教徒的这样的标准，因为在那个时候他们只是一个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的这样的这种生活。在今天这种非常繁忙的时候，我们很早的时候，尤其我们孩子小的时候，很早的时候就要起来跟他们做早餐，然后送他们上学，可能真的时候我觉得并不一定现实。但是我们每天要选择一个一家人都能在一起参加的时间。也许我们家是选择在晚饭后，就是晚饭后之后，我们就马上我们就我们家有两个这个一个是我们早餐的地方，另外一个稍微比较正式的一个这个吃饭地方，所以我们晚餐我们就是在吃早餐比较简单的地方，但是我们吃完饭之后就把它放在地上，我们就到一个正式地方去。我们是用这种方式，但是你家里每个家庭可以确定的这种时间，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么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我们看一下这种家庭敬拜的有哪些这种特点。这些的话也非常的重要。我觉得就是在这里的时候，我在这方面做的不是特别好。所以我们后边的时候，我们的家庭敬拜呢，我们会这个有时候就是会停滞一段时间，甚至后来到了孩子大了之后，他学习很忙，我太太出差，后边我们会停了很长一段时间也。所以，但是首先我觉得我的一些失败呢，就是我们当时呢，我们太想通过家庭敬拜什么都得到了，我想讲一下我们家当时怎么做的，当时我首先是有一个属灵的长辈哈，那就是这个吕培元牧师，然后让李师母给我推荐了一套那个吕牧师
这个翻译的就是主持翻译的一个叫《诚心学道》，好像是西敏小亚历文达这种家庭的这种经典版。后来李师母后来专门就寄给我，寄给我们一家三本。我们他因为是中文的，哎，我们觉得中文也挺好，我们让孩子也可以借着这个学中文，所以呢，我们就买了本英文的，让他先读英文的，再读中文的。然后呢，中文有时候他不懂的时候再拼上拼音。刚开始我们觉得，哎，这挺好，一举两得，让孩子中文也学了。千万不要这么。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孩子，当然我觉得在可能国内的弟兄姊妹不需要有这样的麻烦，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做的后来是很失败的，因为孩子就越来越对这种很反感，因为他那种中文他学起来很累。我们希望很多事情，我们就是一个单单的就是这种经办，另外一个就是简短。我觉得是看你的孩子，每个家庭不一样。因为我们呢，每次我们会弄到大概45分钟时间，后来我觉得就有点太长太长了。如果开始的时候孩子比较小的时候，我觉得15分钟就够了。那么，你晚上15分钟，然后大概5分钟左右读经，然后每次选一首诗歌，然后大概3、5分钟，然后再有5分钟左右一家人在一起祷告。当然，这个的话看一个家庭，特别是孩子小的时候，我的建议呢就是说，你的时间要短，那么不要太长，让孩子们是他们享受这样的这种敬拜。当然，孩子慢慢大了，他们能坐住了，你可以逐渐20分钟、25分钟，再逐渐的这种扩展。但是我觉得每天，因为我们最重要的，我们所强调是每天进行。当每天进行的时候无论如何，我觉得最长不宜超过半个小时，当然，我觉得就是说，对，就是说，如果你每次太长的话，其实你坚持一段时间之后，不要说孩子了，其实真的，坦白说，我们最后停下来的时候，就是我们自己有时候感觉疲惫了，我们自己还有很多事情没有做，因为每天后来我们的时间比较长，所以这是我们后来我们一个经验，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我们是一个比较活泼的，开开玩笑啊，然后，跟孩子们在一起，我们的这种敬拜跟教会中不一样的。有时候，这个有孩子好笑的事情，我们一起很欢快，在一起。另外一个是形式既简单。其实我在讲到前面，我用什么要读中文、读英文，然后让孩子还要教他哪些汉字，哇，我们都把它搞得太复杂了。敬拜就是简单的读经、唱诗、祷告。不要是说一下我们要在家里开神学课，这是我在失败的地方。我会每次我在一段经文的时候，我都会有一个短讲，然后跟孩子要把很多什么教义要放在里边。我们需要一个长期的。我们之所以家庭敬拜是一个长期的，时间短，因为我们是如果我们每天可以坚持15分钟的话，我们一年的时间远远超过我们可能一年只有个一两个月做了，每次大概半个小时，要比那个好得多，对吗？我们实际上对，如果我们每天在坚持的时候，就成了我们家庭中的一个习惯。那么，当我们每天，我们最重要是让我们在享受其中。另外一个就是很重要一点，也是我们自己做父母的，无论我们在吃饭的时候，或者是我们在在敬拜前，我们有什么样的这种问题，我们首先知道我们在敬拜前的时候，我们要先去省察自己。就像主在讲，当你献祭之前，你有什么觉得你得罪别人的时候，你首先要去先去跟别人和好。那我们再去敬拜的时候，我们不是带着这种怒气，我们会常常都会这样子。我们在家庭当中，有时候我可能跟太太我们俩在讲一些什么，哎，两个人突然有一点就不是很融洽。那么这时候呢，我们就会，哎，我们马上我们就好了，我们就家庭敬拜了。但是这时候我们实际上带着怒气，我们的问题没有去解决。首先我们会知道我们两个人需要到神面前，另外我们自己也要审查我们自己，我们实际上不是我们做成一种形式，我们很容易在时间久之后做成一种形式。我们是到神面前去敬拜主的，那么我们要在神主面前去认自己的这种罪。另外一个家庭的这种敬拜呢，是属天的这种敬拜。那么当然，我说属天的这种敬拜，也就是我们首先是以整个的这种敬拜，尽管我们可以活泼，我们可以很形式多样，但是每天我们的这种敬拜，我们要知道，就是说我们是要去省察我们自己的罪，那么要把孩子把我们自己
我们要带到十字架前面前，我们需要不断的去用福音的这种更新。那么，我们需要每天跟自己要传讲福音。所以，我想这是一个在15分钟当中，我如果你是孩子还比较小的时候，那么我觉得每天这样的一个时间，在所以呢，就说另外一个简单呢，就是我觉得就是说有很多不同的人，是不是要做一些准备呢？我觉得，你把你自己的流程设计得越简单越好。其实今天有很多就是家庭敬拜的一些这种指引的这种书籍，就是说他已经给你选好了，然后你读哪段经文，唱哪首诗歌，然后呢简单的他有写了一些做什么简单的这样的一个带领的分享。如果是用这种，我觉得是非常鼓励大家用这种。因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绝大多数的弟兄姊妹，可能你没有受过很系统的这种神学训练，或者甚至你自己也刚刚信主没多久，你对圣经的了解还并不是很多的时候，我最建议你最好就是用这样一本手册，因为这样一本手册呢，你避免你说，就像我们要带查经的时候，我们刚刚信主的时候带查经，我们可能为了带一个多小时的查经，我们可能准备了一两个星期。当然，这个准备是非常值得的。每一个带过查经的人，刚刚信主的时候带完查经，他们都觉得非常受益。但是，如果你是要天天如此的话，你可能就没这个时间准备了。然后呢，因为这，所以我建议你要用一套的好的这种教材。然后呢，你不一定花什么太多的时间准备。然后，但是呢，你要在开始前，特别是做父亲的，稍微对今天的内容自己把经文读一遍，然后思考大概要怎么去带领孩子。你的，这个走在这种路上，然后上下班的时候，然后你都可以去反复去听这些经文，然后呢，你在家里跟我分享，不用花固定的这么一个时间，因为本身家庭的这种敬拜，我们并不是像教会那样的一个很正式的，要有讲道，我们按照正义分解真理的，但是当然，我就是说，你需要一个建立一个正确的这种神学，另外一个就是持之以恒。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么，因为我们的持之以恒，才能会一点点给家人，包括我们自己，我们在中间去受益。如果没有这种持之以恒，我们很快我们就断断续续。这也是我自己在家里失败的这种原因。我们常常就是，一忙了之后，有时候我们忙，有时候孩子忙，哎，我们说，哎，今天就算吧，那或者是有时候我们两个有时候我跟太太我们两个有时候也是会有些争吵，我们就各自忙自己的事情去了，这些都是影响到我们的。不过我想，也神也经让我们经历这些，让我们其实也在我们自己的这种最终其实去学习去悔改，所以持之以恒非常的重要。另外呢，就是我们需要有一个每次我们的家庭敬拜。不是我们的目的，我们的目的是把孩子带到神面前，是做一个基督的这种精兵。所以我们的家庭敬拜，我们是要有带给孩子我们的每次的信息，我们让孩子存着这种敬畏的心，但是我们对主的这种盼望，我们要恐惧战惊，但是我们知道我们要抱着这种信心去仰望主。每次我们去是悔改与信心，我们去相连的。读经，我想就是内容的话。随着孩子年龄的这种不一样，读经的话可以去制定，你可以用一个读经计划，但是最重要的是尽可能是每人参与。孩子很小的时候，那么可以去带着他一起去读，或者是说爸爸妈妈读给他听。等到他开始慢慢能去读的时候，鼓励他读一两节没有关系，然后可以让他最重要的是让他去参与。另外呢，就是说稍微孩子大一点之后。我鼓励大家使用这个，药理问答，像西米小药理问答的时候，每天你在读一段经文的时候，读一节的这种，读一问的这种小药理问答，然后或者甚至你可以在一周当中，然后就是读这个疑问，然后把它背过。那么，当你如果是2年的话，你整个小药理问答你全背过了。那么，所以就是说，不要看，觉得我们这种。这个多少我们不需要贪多，但是真的时间的话，你会看到对整个家庭都是一个塑造的。然后当然教义去纯正，我们需要就是保罗在
提多书在讲的，无论在什么事上，你都要显出行为的这种好榜样，在教导上要纯全，要庄重，言辞要纯正，无可指摘。我们今天我们很多这种人本主义思想，那么我们自己在，既然我们是一个对神的这种敬拜，那么首先我们是要是在真理中靠着圣灵去敬拜主。那么我们在真理就是说我们在就是需要传讲纯正的这种道理，我们需要有纯正的这种教义的这种支持。那么，另外一个，每天我们在传讲的时候，我们需要这种思考，就是说，这段经文如何在我们自己身上的这种应用，这是也鼓励我们自己做父母亲的，我们首先去做的。我觉得我在家庭敬拜当中，我跟我太太，我们学到一个最大的功课，就是我们在家庭当中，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在孩子面前去认罪。我们有时候对孩子有时候会认为，我们做的不好的话，他可以坦然告诉我们，我们也真的觉得有时候是亏欠神的时候，我们会坦然认罪，也让孩子真正认识到我们是一个罪人，我们真正需要基督的这种救恩，我们正是看到我们的失败，但是我们知道我们看到福音的这种可贵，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到主面前。那么我们在一个家庭当中，我们可以有一个建立一个赤裸敞开的这种心。所以我们就讲祷告。那么祷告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那么祷告你可以放在这个读经之后，或者是读经之前。那么如果你放在读经之后呢，基本上就是通过我们读经之后结合的这段经文，然后去祷告。然后你可以放在这种唱诗之后，这个我觉得大家各家庭安排可以不一样。那么唱诗之后也是带这种敬拜心，然后去祷告。但是有一点，我觉得这是我们的失败的教训，一定是要祷告的短。我们家的话就是，我太太祷告时间非常长，女儿很小的时候，然后就说：“妈妈，你祷告要短一点。”我每次也跟她提醒，祷告一定要短一点。祷告，太太一短掉20分钟。然后我们就传承那时候女儿小的时候的时候，祷告的时候，我们再一看，女儿睡着了。所以就是在家庭敬拜的时候，我们，有很多弟兄姊妹，很多特别是一些敬虔的姊妹啊，已经习惯这种很长的这种祷告。但是我们记得，我们在孩子在面前的时候，我们整个一家人的时候祷告，比如如果你假设15分钟的话，就是固定的时间，不超过整个一家人不超过5分钟。那这时候我们祷告，可能我们就是每个人限制在1分钟之内。那么，在1分钟之内，我们把它当讲的向神去祷告。我们每天去向神讲祷告。当然，有时候如果特别的时候，如果我们家庭有一些特别的事情去祷告的时候，我们可能适当可以延长一点。但是有一点，我们在一家人在敬拜的时候，祷告时间都不要太长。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原则就是说，我们睁着眼睛去教导，闭着眼睛去祷告。我们的教导的时候，我们就是去教导；我们不祷告的时候，不要把这个有时候教导孩子犯的错，我们再在祷告里边再给他教一遍，然后再把他祷告里边，然后我们把孩子的问题再讲一遍。其实这样的话，是一个并不好的一种方式。那么我们常常说，今天很多传道人把讲台当做炮台，把这个祷告也当成彼此攻击的这种方式。那么这是我们心要警醒小心的。我们的祷告是我们把我们的所思所想、我们所求的带到神的面前啊，求神去成就，而不是我们祷告当中会做一种教导。这是我犯的错误，这是我犯的错误。有时候觉得就是说，前面讲我讲的没讲完，然后太太说：“哎，差不多了，你讲的太多了，啊，祷告吧，我们，祷告，然后又把我的要讲的问题又讲一遍，所以这个是不好的一种行为。然后，当然我们祷告是简单，不要肤浅，也是我们每天首先我们自己我们要通过神的这种话语开始这种祷告，然后祷告，特别是孩子小的时候，孩子小的时候有时候他们祷告可能就很简单，就是甚至，其实每天都讲同样的话，但是有一点，慢慢当我们自己，我们知道怎么去祷告，我们简单的这种祷告，其实在影响到孩子，让就像孩子跟我们讲话一样，他知道如何去向天父去讲话。所以祷告要直接，然后自然和庄重，这些我都不用讲了。那么当然我们祷告去要有变化哦，所谓的要有变化，也就是说，
我们需要每天我们会有不同的这个我们的家庭当中，我们有一个祷告的一个事项，我们一个简单的一个祷告的这种事项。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祷告的时候最好能够找一节的这种经文一家人对这段经文有个简单的默想，或者我们就用我们今天读的这段经文，那么或者我们唱的这首圣诗，那么。我们最重要的时候，我们是祷告当中，我们要从神的话语开始，然后我们最终向神的这种祷告，祷告我们要有为家庭的这种感恩，然后为家庭的这种认罪求怜悯，这都是我们祷告的这种内容，并不是每天我们都要如此。但是我想就是说，我们记得这是一个我们需要去在我们的家庭敬拜的当中，我们需要去做的。另外一个我们的这种唱诗，诗歌今天是一个非常混乱的这样的这种时代，我们会看到很多的，只是为了好听，只是为了这种唱起来朗朗上口。但是我想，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是把基督的道理丰丰富富的放在里面，我们是心被恩感，口唱心和的去赞美主。格罗西书3:16也在讲，我们在一个家庭当中，我们需要首先的是一个。唱一个教导纯正的，我们用心去唱，这点我觉得我跟我太太我们都做得比较好。女儿是她的音准非常准，她拉小提琴，她的每个音她都能听得非常清楚。但是呢，女儿有时候常常说：“哎，你这音唱得不好。”我说：“没有关系。”我说，爸爸努力去唱好每一个音。但是有时候唱得不准的时候，我说你不一定过度的去纠正我。但是我说真的，你从爸爸内心你可以看到，爸爸真心是在敬拜的。我们是真正是唱给神的。但是我说爸爸的确是需要下次你去纠正我。下次我们在练习的时候，你弹琴让爸爸去把音准唱准了。但是我今天你别纠正我了。所以我们当我们自己在真正认清敬拜的时候，孩子也是会学习如此。那么。好，这个我就不再去读了。那么，我们知道，就是我们所做的这种一切，我们是以从着这种敬畏的这种心，我们是所做的这一切，不是我们知道，我们是做事不是给人看的，而是给神看的。那么，我们是单单讨神的这种欢心。那么，我们做什么是给主做的，这是我们需要去认识的。好，最后一个，我想用美南浸信会的。我们2000年有一个浸信会的一个信仰告白，在第18章的时候，再次呼召弟兄姊妹如何看待家庭。这段很长，我只读前面的第一段和第三段。这也是我们会今天是如何看待我们的这种家庭，如何去建造我们的家庭。这也是往往我们今天在这种事上我们所忽视的。那么我们会看到神在这里在讲到了，神设立了家庭这个人类社会最基本的组成单位，是通过。婚姻、血缘的关系、领养，人们组成家庭，这个家庭是神所在起初神所创造的。那么，这个创造是借着婚姻的一男一女的结合，是双方一生委身于这个约。婚姻是一个盟约的关系，婚姻是一体的这种关系，婚姻是神赐下的独特的礼物，体现了基督与他教会的联合。体现了基督为教会的这种舍己，教会对基督的这种顺服。那么在婚姻当中也是如此，在我们看到，在婚姻这个范围内，男女建立这种亲密的这种伴侣关系，依照圣经的准则表达性爱和繁衍后代。这里清楚地讲到了一种婚姻家庭是什么。当然，第二段非常重要，是在讲到了丈夫和妻子之间的这种关系，因为我们今天在讲到了。家庭的敬拜，所以我先，我会留给大家去读就好了。我觉得其实整个，这个写的都非常好。那么，我们养育儿女，儿女从受孕的那一时刻开始，就是神从神而来的福分和产业。儿女是神赐给我们的这种产业，我们自己有责任、有义务是把儿女带到神面前的。父母在儿女面前要展示出神所设立的婚姻样式，父母要教导儿女属灵上的和道德上的价值观，在生活上表里如一、前后一致的这种榜样，对儿女要有爱心的管教，以此来带领他们依照圣经的真理做决定。儿女要尊荣和听从父母。这是美南浸信会2000年的所发的一个信仰告白我自己是认信这份信仰告白的，我自己也在这份认信上签过自己的名字。当然。我知道我们很多不同的这种弟兄姊妹有各自不同的属灵的这种传统，如果你没有，我鼓励你们可以使用这一份。
因为这一份，我觉得对家庭的责任，在家庭中夫妻的这种关系，家庭和儿女之间有一个很好的这样的这种表示。那么，这也是神不断的提醒我们，我们需要回到家庭当中，我们要去在我们在家庭的服饰当中去兼顾这种家庭。当然，我们所做的这种一切，我们不是只是停留在表面上，我们所做的一切，我们的这种原则是让孩子成为基督的这种精兵。那么，我们是最终所做的是，我们让孩子这种心归向神。那么，最后的时候，我也想，这段祷告词也作为你们可以开始的时候去祷告，也作为我们今天的时候，我们一起来读这段祷告文。大家不要闭上眼睛，我们一起用这段祷告文去结束。是说，主啊，求你用这些教导来拯救我们的孩子，使他们在恩典中成长，从而把希望寄托在你的身上。求你让我们用歌声赞美你的名，让他们永不泯灭的这种灵魂爱你的名，你的儿子，你的圣灵，用我们结结巴巴的祷告，让孩子们悔改。主耶稣基督在敬拜的时刻，用你的话语和圣灵赐福我们全家，让这段时间成为赐予生命的时刻。阿门。